马云多次公开拒绝巨头收购，当年到底赌上了什么才敢硬刚呢？2002年，微软开出天价，要全资收购阿里明，被马云一口回绝了。那可是微软啊，全球科技圈的甲方爸爸，当年如日中天，那是见谁灭谁。换成别的创业者，听到微软要收购，那怕是连夜把公司打包好给送上门。马云倒好，不卖。更离谱的是，微软被拒之后不死心，又提出入股战略合作等各种方案。马云的态度就仨字儿：不接受。紧接着eBay来了，雅虎来了，谷歌也递过来橄榄枝，全被马云给拒之门外。一个连商业计划书都没有，团队挤在公寓里办公的小公司，凭什么敢一而再再而三地拒绝全球巨头呢？2000年，互联网泡沫顶峰，阿里本来只打算融500万美元，结果跟软银孙正义见了面，马云讲了6分钟，孙正义当场拍板投4000万，占股49%，4000万是什么概念？当时阿里账上快没钱了，这简直就是天上掉馅饼。但马云和蔡崇信商量之后，干了件让所有人都看不懂的事儿。拒绝的理由特别简单，股权稀释太狠了，拿了这4000万，软银就成了大股东，阿里就不是马云说了算了。经过好几轮拉锯，最终只拿了27万美元。一个快要断粮的创业公司，敢对送上门的钱挑3拣4。马云后来回忆，这事儿说的特别轻描淡写，钱不能拿太多，拿多了话语权就没了。比拒绝孙正义更狠是拒绝微软。蔡崇信后来亲口证实，微软多次提出要收购阿里巴巴。最早在2002年，微软开出高价让全资收购，被马云和他断然拒绝。微软是什么体的啊？2002年，微软市值3000多亿美元，富可敌国。阿里呢，还窝在杭州的小公寓里。一个巨无霸想买一个初创公司他居然不卖。蔡崇信的解释特别到位，当时拒绝并非出于估值考量，而是坚信电商在中国将有巨大发展空间，不愿过早失去独立性。翻译成人话就是，你觉得我这公司现在小，但是我眼里它将来能比你大。事实证明他赌对了。20年淘宝上线，阿里一路狂飙，10几年后阿里市值一度超过微软。eBay 也来过，2003年淘宝刚上线，eBay 已经是全球电商老大。看到淘宝势头不对，迪拜派了3个高管飞到杭州找马云和蔡崇信谈收购，出价1.5亿美元。马云对这个报价非常不满，蔡崇信更绝，直接回了9亿美元的价格。9亿eBay当然不会同意。蔡崇信心里门清，马云压根就没想把阿里卖掉。eBay当时什么操作？打不过就买，买不到就封杀。他跟新浪等门户签了排他性广告协议，全面封杀淘宝。结果呢，淘宝不仅没死，反而越做越大，最后把eBay赶出了中国。2005年，雅虎来了，这是马云所有拒绝里最复杂的一次。他既接受了，又没完全接受。雅虎提出10亿美元现金加雅虎中国全部资产，换阿里40股份。10亿美元啊，朋友们，当时阿里估值才多少？这笔交易直接让阿里成了中国互联网最有钱的公司之一。但马云没有傻乎乎的全盘接受，他在协议里埋了3颗钉。第一，投票权分离，雅虎持股40%，但是只有35%，投票权多出来的归马云团队。第二，董事会席位倾斜，阿里董事会4个席位，马云团队占2个，雅虎只有1席。第三， CEO 保护条款，2010年10月之前，任何情况下，董事会不得解除马云的 CEO 职务。翻译成原话就是：钱我可以要，但公司必须我说了算。马云自己后来承认，太担心自己把股份卖得太便宜了，让渡了太多控制权，所以他通过规则设计，把控制权牢牢地攥在了手里。但很多人不知道啊，马云自己也被拒绝过无数次。1999年，马云去搜狐应聘首席运营官，结果败给了古永锵。铩羽而归的他，大年初5聚齐18罗汉，开启了阿里巴巴的传奇。创业初期找融资，马云被30家 VC 拒绝过，每次碰壁回来，为了不打击团队士气，他硬着头皮说我又拒绝了1家 VC。明明是被别人拒了，非说是自己拒了别人。2003年，马云找马化腾融资，想用阿里15%的股份换腾讯投资，结果马化腾心思都在社交上，不看好电商。更扎心的是，马化腾还开了个条件，要占50%股份，马云说只能给15%，谈崩了。一个被拒绝过无数次的人，后来拒绝了全世界最牛逼的公司。回到最初的问题，马云当年到底赌上了什么才敢硬刚呢？他赌的不是技术，不是商业模式，他赌的是中国电商一定会有未来。2002年拒绝微软的时候，中国网民才几千万，网购对于大多数人来说还都是天方夜谭，但他坚信中国14亿人总要买东西，线下商店就那么多，线上无限大。蔡崇信说的特别透彻，不愿过早的失去独立性。人家的意思就是我宁可现在穷一点，也要留着将来给自己当老大的机会。后来的故事大家都知道了，阿里成了中国市值最高的公司之一，马云成了中国首富。
而那些年被他拒绝的巨头呢，微软后来自己做了电商，没做起来，eBay被赶出中国，再也没回来。雅虎2017年把核心业务卖给了 Virgin， 尔森自己破产了，一个被37家 VC 拒绝过的人，后来拒绝了微软，拒绝了eBay，拒绝了雅虎，一个连商业计划书都没有的创业公司，后来成了全球电商巨头。马云赌的从来不是一场收购的价格，他赌的是中国互联网的黄金时代才刚刚开始，而事实证明，他赌赢了。